这个好像不错。林小姐，要不你每个都点一份？什么意思啊？林总，你现在是西光男朋友对吧？不是我们老板对吧？对，所以你们可以放开手脚点。林总，你怎么知道我的想法？不难推理，毕竟物以类聚。那我就放开点了。那我就放开点啦，点，夫人。哎，多点一点，我喊了我师兄过来，他饭量大。林总，这是你的阴谋吧？你喊个大帅哥来，我还怎么放开点啊？就停在这里好了，谢谢林总的大餐。那我们先走了。下雨了，你们带伞了吗？有伞的，雨华看天气预报带伞了。走了走了，西光没带伞。哎呀，你别管了，走走走走走。走了啊，拜拜。拜拜。等一下，我去拿一下伞。那一点乌云密布，那点弯弯曲的路，走走停停，数不胜数，爱才不那么仓促。再错过，再等多久，只因你而心动。时穿过了人海匆匆，此刻握住的是你的手，紧紧抱，轻轻拥，想守住你温柔笑容。是越过了阻碍重重，此刻相识的是你眼眸，不退后，不怕寒冷的冬，阳光只似你也似我。到了。你明天出差路上小心。好。抱歉，才在一起就要出差。抱歉什么啊？你忘了49%，你多跑跑是为我赚钱啊。为你赚钱，那我一定鞠躬尽瘁。被你提醒了，我这么奔波，说到底一半是为了聂小姐，那是不是可以要求一点出差补贴？什么啊？梦远了，梦醒了，梦碎了，不过就是场梦而已。醒来街上有灯火通明，身边有我陪着你。天阴了，天沉了，天黑了，不过就是场雨而已。推开窗外有晴空万里，总会有我有你，总会有我有你。哎呀，欢迎欢迎啊！李总，
好久不见。这期啊，你可要在广州多待几天了。我带你啊，多去几个地方啊。走啊，来。按照我们的方案，流光花园光伏安装面积共460平方米，屋顶260平方米，立面200平方米，装机容量50千瓦，月发电量4000多度。这里面主要考虑要不要用我们未来的新产品，如果赶得上的话，月发电量能达到5000以上。小聂，你说说。毕竟是示范型建筑，肯定要用转化率最高的组件，而且是我们自己生产的，成本可控。现在需要控制成本的还是建筑工程这部分。小包，报价出来了吗？出来了，放一下。哎，谢谢。给，放着。在去深圳的路上，今天我和小婉到建材市场询价，吃的这个看上去比我的好吃。还可以吧。今天有点沮丧。怎么了？觉得施工方有些材料报价水分太大，就自己出来问了一圈，但是没什么收获，感觉自己在做无用功。怎么会是无用功？虽然比价听上去非常基础，但其实是整个项目甚至企业的核心和关键。即便短期内没有找到合适的供应商，但是你能立刻做出判断，并且耐心付出行动，已经非常了不起了。哦，这是友情安慰吗？友情？糟糕了，我感觉我在做无用功。哎呀，好啦好啦，我错了，我想想办法。你给我的是什么啊？干嘛给我这个？产品使用说明书，让你了解一下你男朋友的功能特点。可是你不用把你会修灯泡都写上去吧？那是具有代表性的家用功能。对了，我缝针打结也都不错。那你写自己的感情经历，是为了告诉我你有被退货的经历吗？聂小姐，你的中文理解能力是不是有问题？那是感情经历吗？难道不是莫名其妙的被老师拐去相亲，然后礼貌撤退？当然算。那是目标客户不准确，本产品主动撤出市场。另外，提醒尊敬的客户，以前本产品的功能并未全部开放，希望你能充分开发，积极使用。使用？怎么使用？你不要糊弄我哦，快点老实交代。实在没什么好交代的，就是在国外读书的时候，
有一次，一位相熟的华裔教授忽然喊我去吃饭，结果发现是相亲。你要是很介意的话，就把简历退给我，我把这段删了重发。还可以这样，删了就等于没有啦？写错了，其实这是方师兄的经历，我把他这段写自己档案里去了。方师兄知道你这样对他吗？他求之不得，教授都觉得他看上去不老实，不给他介绍。你老实个头！等一下，看一下你的邮箱。你的简历我早就看过了。不会吧？我入职的时候你还没来呢。机缘巧合。哦，反正只是让你了解一下你目标客户的特点。多谢好意，不用了。我对我目标客户的了解，远比你想象的多得多。哦，是吗？比如，我知道我目标客户明天早上想要去吃食堂的小米粥配煎饺。完蛋了！怎么了？你已经掌握我的饮食规律了。早安。早安。这就是谈恋爱的感觉吗？每天醒来第一件事情就是去找他的早安，做什么事情都想告诉他，也要知道他在做什么事。生命中好像突然多出一个无比贴近的人，他每时每刻都存在，占领我思绪的时间超过任何人。林雨森，我发现你名字里好多木头，难道你五行缺木？木头太多只会缺光照。那么多木头靠刚刚出生的太阳，光照是不够的呀。我等你送我一轮骄阳。Would we ever be close, you and me? Or wherever you are, whatever you want, don't hesitate to call me, just let me know. I hope you'll never forget. My heart is only you. Every moment of every day, our love's gonna find a way. 我们昨天跑了一天市场，拿了不少小样回来，感觉还是这个和我们的光伏板更搭吧。这个好像也行。
但是实体市场问下来，价格还是有些偏高，可能是因为我们看着年纪小不靠谱。我打算到网上供应平台询价看看。哎，我们俩把任务分配一下，分头行动吧。下周2会走，然后周4或者是周5约他们谈。主要看丁总的时间。好。我这边太阳能发电系统的设计要等华总回来再复核一遍。哎，其实你看，我们设计方案里，光伏板并没有紧贴着墙面，还有50公分的空隙，有没有可能设计一个追光系统什么的？理论上是可行的，但成本肯定要增加。一文钱难倒英雄，还是等有钱了再说吧。哎，你们看新闻没啊？欧盟6号要开始对我国出口的光伏产品实施进口登记了。我说再这么下去，咱们不会都失业吧？怎么会？这个时间点扩张投建2期厂房，说明老板们很看好未来光伏的发展。那我先走啦。拜拜。拜拜。喂，舅妈。西光，我听你妈妈说，你跟小林在一起啦？对的。好，舅妈支持你。这恋爱啊，要么不谈，要谈就坦率的，起码养眼，是不是？这下班了，是不是要去约会？没有啊，他都出差好几天了，明天才回来。才恋爱就出差啊？你们公司有点不近人情啊。他自己安排的呀。哎呀，那小林还是蛮辛苦的。舅妈，我觉得你有点双标哦。好了，不逗你了。周6盛老爷子的寿宴你知道吗？哦，我知道，他跟我提过。盛家这次寿宴办挺大的，我们和盛远好几年不合作了，居然也收到了请帖。你舅舅说不定会碰到小林。哎，你不跟小林去吧？我肯定不跟他去啊。对，现在不合适。那你去吗？我不耐烦参加这种虚头巴脑的宴会，你舅舅去一下，意思意思就行。说起来，最近我们在竞标丰腾的一个智能数字中心的项目，和盛源还有点竞争关系呢。哦，沈总，好，我这还有点事儿，先不说了，回头你们一起来南京逛逛。好，那舅妈你来苏州玩啊，有空的话。好，拜拜。我回酒店了。今天舅妈跟我说，舅舅也去你外公的寿宴。舅舅也去，到时候我去找他。那你到时候别叫舅舅。刚刚就是顺着你好了。你外公这次寿宴办得很隆重啊，连我舅舅这种合作不多的都邀请。一方面是巴氏整寿，另一方面是为了正式宣布继承人。是我同学的上司吗？对。宣布了也好，免得他针对你。从我同学上司的反应来看，他肯定对你不友善。针对我？就他？你很自恋哎。谦逊是留给值得的人，不然我的谦逊将毫无价值。西瓜，明天我不能按照原计划回去了。和深圳这边设备商谈判时，遇见了些小问题。什么问题啊？前期投入和分成比例的细节没有谈妥。那怎么办？没事，多花点时间聊透彻就好了。大家都是奔着利益最大化去的，以极低的成本参与行业技术性升级，在后续的新兴设备市场里分一杯羹，没人能拒绝这种双赢的提议，最终一定会达成共识的。真想看看你谈判是什么样子。
那可能是斤斤计较，面目狰狞，很不好看。好看看多了，想看看不好看。怎么回事？才在一起多久，聂小姐就对我好看的一面看腻了？哇，林雨森，我觉得我应该跟你学习一下找茬的能力。不用了，这是一个错误的示范。来不及了，我已经学会了。我好像给自己惹了麻烦。是的，我的学习能力很强的。哎，那所以你是周六落地上海，直接参加寿宴，然后星期日再回苏州吗？我周六晚上回来，不过要到凌晨1点左右才能到，就不去找你了。你干嘛这么着急回来？星期天睡好了再回来呀？当然是有原因的。什么原因？公司有急事吗？公司没有，我有。太久没见女朋友了，星期天想和她去同德兴吃早餐。西光，西光，买好吗？你看，我抢到了特价牛肉卷。买好了。我先不跟你说了，我得挂了。我今天晚上去英杰他们宿舍吃小火锅，等你回来吃早餐。好，那我请陈总和花总去吃潮汕牛肉火锅。嗯。打我干嘛？这次都没说啊！你的表情说明了一切。到你了。舅舅也去，到时候我去找他。妈，申请一下，我想跟舅舅去参加盛家的宴会。你还没跟小宁说你来吗？当然不能说，不然待会儿怎么吓他一跳？你们年轻人，老乡，哎呦，我们郑总今天也下场当迎宾了。哎呀，老董的寿宴嘛，小的我当个迎宾也是荣幸啊。再说咱们江总来，我可不得好好伺候着。这位是啊，我外甥女叶希光，希光，这是郑叔叔。郑叔叔。哦，外甥女啊。哦，这是聂总的千金。哎。我听说今天聂总有事情来不了，所以就跟着你来了。聂总的事情啊，我也不清楚。哦，正宴还没开始，咱们先去餐厅酒会上喝点东西。好，来，行。老爷子还没来，几位盛总都到了。哎，你都认识吧？哦，跟博凯总之前打过交道，其他2位倒是没见过。哦，哎，那边去打个招呼。那红领带的就是仲恺总。那边华总还在等我，一会儿聊吧。啊，我先过去了啊。好。吧台边上笑嘻嘻的是舒凯总。哎呦，郑总。我一直在找你呢。哎呀，王总，幸会幸会啊！你先忙。行，我一会儿找你啊。哎，好。啊，就是那个高总。哎呀，原来这就是陈远家的千金啊！我还是第一次见呢。这么漂亮，怎么不多出来玩玩呀？之前一直在念书，
才出来工作。在哪里读书啊？留学回来的吧？就国内念的，自己考上的，江宁大学。哟，是名校呢，还是自己考的，真是太难得了。哎，对了，西光，这次在上海待几天呀？我儿子刚从英国留学回来，让他带你在上海好好玩一玩。明天一早就回来啊。这个回了，我们去跟主任家打个招呼。哦，行吧，那你忙着啊。好。他这个儿子啊，出了名的花花公子，以后万一碰到，躲远点。哎，你说他怎么好意思提他儿子呀？这不是祸害人家女儿吗？以后啊，跟他做生意都得多留个心眼儿，搞不好就产品质量不过关，以次充好。也算是看清他的为人了哈。焦总，哎，欢迎。哎，这位是没听说你有女儿啊？这是我的外甥女儿西光。你好，程远的女儿啊。哎，老聂也不厚道啊，我儿子他见过很多次了，自己的女儿倒是藏得好好的。西光不怎么爱出来玩啊。哎呦，现在的年轻人能静下心来的不多。我家邢姐年龄跟你差不多，也安静得很。一会儿介绍你们几个小辈认识一下。程瑞这2年发展的不错，恭喜。哎，过奖。好。他怎么比我来的还晚？难道堵车了？哟，林总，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我那边招呼一下啊。好，哎，你忙，哎。哟，沈总啊，西光，舅舅，林雨森，你舅妈也有点道理啊。你看看这整个宴会厅，不就小林最出挑，所有人呢都忍不住多看2眼。咱们去招待。哎，不，我还没想好第一句话说什么呢。老盛总来了。我们老寿星出来了。我们今天可不许说“老”这个字儿。我说错了，开罚。老盛总一向低调，今年这么大张旗鼓的，哎，你们公司内部也来了不少人吧？哎，公司高层都来了。啊，这是要交棒了。哎，那个年轻人是盛行杰，长子长孙，直接交第3代了。这是我的孙子邢杰，以后还要仰仗各位多加关照啊！当然，当然，正直清壮。现在啊，年轻人的世界了。哎呀，本来是有点悬念的，现在悬念揭开。什么悬念？你看到那个最帅的没有？我们老董的外孙，能力啊其实很强，以前还是个医生，跨界转行。之前有个项目出了大问题，他刚来一接手，哎，居然解决了，升得也快。之前类似的场合呀，老爷子总是把他和盛庆杰一起在身边，大家都以为。回来要好好聊一聊啊！我就怕他回来啊。
哎，你们这继承人什么意思啊？胜利者的示威吧。嗨，终究是家族企业，有个外字，以后难免也要看人脸色吃饭。如果不是车祸，他现在还是那个意气风发的外科医生，才不会站在这里受众人的同情和揣测。什么看人脸色吃饭，他需要吗？再怎么样啊，也不能在这种场合给人难看。我看你们这未来掌舵人啊，不过如此。老姜，声音小点，小点。我说你怎么这么生气啊？舅舅，我们去找林雨森吧。你不是要吓他一跳吗？这我跟着多没意思啊！我在这看着，你自己去。好。林雨森，西光，你怎么会到这儿？就准你着急，我不能也着急啊。所以，我来这里接你。我猜，你肯定是跟着舅舅过来的，对不对？我正想找他打个招呼呢。照片来喽，完成任务。我下个月的零花钱能多些了吧？多拍几张，一张给你加200。江叔叔好，哎啊，又见面了。好好，小林这么一打扮啊，更帅了。哎，原来你们早把我们林总收入囊中了，这么大的好事怎么还都不说呢？哎，以后咱们的关系可就更亲近了，有什么得罪的地方，可别放在心上。哎，你们这一出啊，可把今天的风头啊抢去了一半。啊，我们呀，先去给小林外公拜个寿。哎，好。外公，这是成瑞建筑的江总。我记得呀，江总，好久不见。哎，盛总，好久不见啊！我看您啊，风采不减当年呢。不行，哎，祝您越来越年轻，再叱咤商场个30年。那不成了老妖精了？这是我女朋友西光。哎，难不成是江总的女儿？哎呦，我倒是想，可惜啊，没有这个好福气。这是我的外甥女。哦，盛爷爷好，祝您福如东海，寿比南山。好。原来是聂总和小江的女儿。我想起来了，2年前在无锡见过。对。又漂亮了。女大18变嘛。雨森快30了。终于找到女朋友了，以后我就可以安心了。外公，被你说的，我好像有点滞销。可不就是有点吗？白长了一张这么帅的脸，以后带西光常来看看老头子，一起吃吃饭。好。好，雨森啊。好好招呼着，江总。哎，咱们一会儿见啊！好，一会儿见啊！哎，
这谁啊？江云和聂成远的女儿。他们的女儿？是啊，如今的远程集团，这可有意思了。江叔叔，我能不能带西光去外面透透气？去吧，正式宴会前回来。刚刚好多人在看我们。你怎么这么淡定？羡慕的目光，我为什么不淡定？我们要去外面吗？好冷啊！不出去，跟我来。哇，好漂亮啊！和宴会厅一个角度。那边人太多了，我都没注意看。我都不想回去了，从来没这么高调过。唉，谁不是呢？Never felt this way before. Oh well, let's stay the same. Though the seasons change and life gets in the way. All this time you're in my mind. I'll dream of when I hold you every day. When it won't be a sin that fades away. We'll find a way back to when. Through all the times we were getting through and learned we're meant to be. Would we ever be close, you and me? Wherever you are, whatever you want, don't hesitate to call me, just let me know. I hope you'll never forget. My heart is only you. Every moment of every day, our love's gonna find a way. 谢谢你来接我。All this time you're in my mind. I dream of when I hold you every day. When it won't be a sin that fades away. We'll find our way back to when. Through all the times we were getting through and learned we were meant to be. Would we ever be close, you and me? 那个地方 Wherever you are, whatever you want. 曾经志在必得， Don't hesitate to call me, just let me know. 如今志不在此。 You'll never forget. 希光，我想等双月彻底脱困后，重新回到医学界。你知道吗？自从你告诉我了淡网黄豆的作用，我就知道，早晚有一天，你会对我说这句话。
宴会结束了，再回酒店了。我明天一早就回，赶得及10点钟的会。啊，西光不用我送，人家有人送了。嘿，2个人出去透个气啊，回来就跟我说，娇娇，我明天不用你送了，我坐林雨森的车。这就有点酸了。他们2个还天天一起上班呢，一起回去不是很正常啊？哎，我这哪叫酸呀？我这个啊就是正常家长心态。哎，对了，西瓜，一会儿回酒店可别再跑出去又跟小林玩了啊！啊？又约好了？你怎么管这么宽呢？开了免提。哎，好，啊，开了。西瓜，出去玩一会儿可以，12点前要回来，知道吗？知道的，我跟妈妈也说了。我来啦！怎么那么兴奋？因为刚刚在宴会厅太闷了，迫不及待想出去溜达。走。那你有没有想去的地方？没有哎，不想去看电影，不想闷在一个地方，也不想去吃饭，虽然还没吃饱。要不我们去滨江大道走一走吧？走。为什么没吃饱不再多吃一点？因为喝水喝饱了呀。所以说我不喜欢参加宴会啊，每次都要坐下站起来不停地敬酒。还好我喝的是水。哎，你喝酒了吗？喝了。毕竟是外公的寿宴，我也不好扫兴。可是你看起来一点不像喝酒啊。喝了一点，我装了一下，他们都以为我酒量不好。你还有这招？那你的酒量是多少？至今没测出临界值。也是。我们林总的临界值可难测了，毕竟参加朋友的婚礼，酒都是让给我喝的。别翻旧账，聂小姐，以后别的婚宴都我喝行不行？不过有一场，我不能替你。你怎么不问我哪一场？我是笨蛋吗？每次都要上你的当。脸怎么这么冷？听心跳加速的声音，听在我耳边轻声低语，安静呼吸，多么希望和你。我有个唐突的提议。什么？江风寒了，我家就在前面，可否冒昧请聂小姐到寒舍小坐？我保证准时送回。江风寒冷，可是寒舍听起来也不暖和。主人热情行不行？有多热情？这个问题，哎，我不是，我知道，所以你再考虑一下。家里有我从广州带回来的点心，还有你之前想看的我以前的照片。你上次不是说照片要交换吗？怎么现在不用交换了？现在我只想交换聂小姐的大驾光临。走吧，带路。走。
都买了什么点心啊？上次在广州你好评过的，先吃点。待会儿吃，先看照片。那去书房。这边很多是国外读书时的教材和买的书，浦西老家放不下，回国都寄到了这里。照片有几张，也是留学时拍的，不多。帅是真的帅，锅盖也的确很锅盖。不过你不会没有相册吧？要这么一张一张慢慢找。这个时期的确没整理，小时候的有相册，在爷爷奶奶家里，下次再带你去。我真是笨蛋，老上你的当。怎么能说是上当呢？难道没有热情的主人，没有广东美食，照片不也在手里？你们的课这么满吗？医学院是这样。其实高考的时候，我本来要报考的是商学院。那你后来怎么学医的？这是一个很长的故事。叔叔阿姨跟你说过我家里的事。没关系，很久了。你要听我说的吗？你想说吗？当然，我想把我的一切都告诉你，但可能要很久。没关系啊，我也有很久的时间。不是有12点的门禁？那倒是，但是今天来不及的话，以后还有好多个12点，你可以连载。谢谢。这个房子是爸爸买来自己装修的，可是我父母就一天没住过。还没装修好，爸爸就被外派了。后来他出事，妈妈本来想把我一起带出国，但是考虑到爷爷奶奶的身体，最终选择把我留在了上海。那时我7岁。
很长一段时间，我都跟爷爷奶奶住，在浦西一个很小的60多平方米的老公房里。外公经常会接我到盛家住几天，爷爷奶奶从不阻拦，却也从来不和我一起去。小时候我也疑惑过为什么，可从没细想。大概是因为父亲去世的打击太大，爷爷奶奶还是早早的相继病故了。妈妈再次让我出国，但是那会儿我已经在读一个很好的高中，也想在国内读大学。于是13岁时，我搬到了盛家老宅。外公一直对我很好。我高考比较早，第一志愿报的是商学院。一方面是想帮外公分担点东西，另一方面也是继承父亲的遗志。这个时候，才有人告诉了我父亲的事情。这是有人怕你帮忙分担？应该是。特意挑在你高考前才告诉你，也太卑鄙了。但是他的目的达成了，我改了志愿，报了医学院。我本来也对医学更感兴趣。整个大学期间，我借口学业繁忙，很少去盛家。实在退不了去了，也大多是一个人在书房里看书。后来又去美国留学，最后选择回国做医生。从医看多了生离死别，我渐渐地放下，但是和盛家仍然联系不多。那次陪外公去参加于总的宴会，是凑巧在无锡一家医院做交流，外公派车去医院接我，我才陪同参加。后来我出了车祸。那段时间，我心里充满了戾气，所以外公让我去盛园做事，我直接答应了。我算是从基层做起，一开始并没有人太在意，毕竟我没学过经商，但是做点小项目还需要学吗？进入盛园半年，盛行街在一个项目里出了岔子，我想办法解决了，外公直接把我提到了盛行街的评级。我做了些事情，交了些朋友，也给聂总找了些小麻烦。聂总可能不觉得是小麻烦，他还评价你笑里藏刀。这应该是夸奖我。你是不是不懂成语啊？这哪里是夸奖啊？外科医生拿把刀再正常不过，不笑的话，别人怎么会放心？这不是在夸奖我的职业道德是什么？那后来你就去了苏州。后来我就到了苏州，再后来重新认识了聂小姐，然后我的想法有了改变，我好像回归了理智，好像得到了弥补，心情平和了。
我问自己，为了让别人不痛快，浪费自己的时间，去做自己并没有兴趣的事情，是否有意义？当然，本来是有的，因为我那时矫情，觉得自己已经算一无所有。可是，现在又拥有了希光。我不想放弃，我不想10几年的辛苦付之东流。过年时，在天池医院，我虽然只是个辅助者，但是救治病人带给我的满足感和成就感，远超过这2年在商场上的总和。前阵子去西北，站在黄沙旷野上，极目远眺，突然觉得一下子心胸涤荡，天地辽阔。学医的用处不仅仅在临床，不限于在手术台上，我可以做很多事情。此路不通，我可以换一条路，我还可以学以致用。我的手废了，难道我只有手吗？最宝贵的，难道不是我的大脑？你这是什么眼神？我就是觉得你特别强大，特别厉害。以前我是很厉害，但是换了条路，以后不厉害了怎么办？不可能。这么肯定？就是这么肯定。好。你这么高兴做什么？你下定决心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我当然高兴啊。哎，其实，比起男朋友是霸道总裁，我更喜欢男朋友是那种很厉害的医生啊、科研人员。毕竟霸道总裁见多了嘛。哎，不过你具体要做什么？当内科医生，还是搞科研？还是去医学院当老师？在深圳的时候，我收到一封邮件，发信人就是我给你提到过的那个华裔教授。安排相亲那个？对，她是一位非常智慧的女士，就职于约翰斯霍普金斯大学，主要研究方向是脑机接口。我以前留学的时候参加过她的兴趣小组。她告诉我，他和他的团队来到了中国，加入了中科院，而且就在上海。他知道了我的遭遇，所以想约我这个月见一面。见！脑机接口听起来就很厉害，你一定可以的。不管未来是不是这个方向，我一定可以。这就是你们教育出来的好儿子。
大庭广众之下侮辱手足，他这种行径，侮辱的是雨森吗？侮辱的是整个盛家。爸，你听谁的谗言？根本没这回事儿。星杰不过只是跟雨森打个招呼。是啊，兄弟之间开玩笑。你在怀疑谁啊？我还没有老眼昏花呢。盛元还不是你们一言堂。明天把雨森喊过来。好。别在上海玩太晚，早点回去啊。知道了。江叔，你放心，回头来南京玩。舅舅再见。再见。我们去干什么？你不是说要去逛街？我想去逛逛田子坊，还有武康路什么的。丽叔。好的。丽叔说让我现在回去一趟，说外公发了好大的火。那我先去自己逛逛，等一下你来接我。可以养成这个习惯吗？什么？每次下车之前，但是，如果我们一起下车，也要吗？那样会不会有点奇怪啊？细光，你是不是有点煞风景？啊，我走了，拜拜。哎，哥，邢杰被爷爷骂了，现在面壁思过呢，竟然早饭都没出来吃。他活该，不干人事。哥，你女朋友呢？昨天我只跟她打了个招呼，还想认识一下呢。下次在外面吧，今天过来也不知道什么事情。肯定是好事啊！哎，对了，偷偷告诉你们，我爹告的状。你真是卖爹第一名啊！我爹最爱干这种事儿了，我是遗传。那我也不瞒着了，我妈也告状了。谢谢你们的共襄盛举。哥，你快进去吧，我们先走了。哎，你等等我。外公，雨森来了，坐吧。昨天你说去了趟广东，干什么去了？先去广州，和七彩玻璃签了一个战略合作协议，接着去了深圳，和设备商碰了一下，合作开发新技术设备的事情。新技术设备要投入不少钱吧？这个方案不是现金流，反而缓解了双月一部分的资金压力。哦，那你详细说说。有些类似
交钥是工程的逻辑，前期双远提供应用场景和技术指导，设备方出资研发，提供我们厂区生产所需要的设备，等后期设备成熟之后，再投入整个市场使用。双远和他们利益共享。好，做得好，这样我们设备钱就省下来了，将来新技术广泛应用，还可以从设备上赚一点。无论什么类型的企业，经营的要点就4个字：降本增效。这4个字说来简单，做起来着实不易。我们都是站在前辈成就的肩膀上，我不过是坚持下去而已。坚持不坚持，靠的就是对大方向和资金的把控。张明今年该退休了吧？张叔夫人一直催着他退休，想和子女团聚，但是目前光伏这个行情，他又放不下。他是个有远见、有追求的人呐。当初他为了劝说我投资 PERK 技术，守在集团盯了我好几天呢。等他退休了，这个企业你好好经营着，我把双远的股份全都转到你的名下。我正想和外公说，等双远脱困，我打算重新回到医学界。你要回去当医生？医生是当不了了，做些别的。啊，你终究还是放不下。也好，但是你未来干什么，跟我送你双远股份没有关系啊。我说送就送，你随便处置，你把它卖了，或者是交给你未来太太来打理，我都管不着。我要问一下妈妈的意见。你问，你现在就问。现在瑞士才凌晨2点，她正在睡觉。睡觉？嘿，睡觉那不就等于默认了吗？嘿嘿，嘿，你说这年头啊，想送股份还送不出去。老李，上班之后立刻通知财法，着手办这件事。哎，外公，别推辞了，快30的人了，要成家立业了。外公送你一份产业，这跟你妈妈没关系，是我的决定。